收不礼金的啊。然后进去，然后就送我这台看起来价值不菲的乐器了。然后既然都送了，想说就好久没有拉手风琴，我就练一下，然后就一首而已啊，好不好？当才艺表演好吧，就街头艺人啊，好不好？然后当然这首歌也收录在电影《练习曲》原声带里面的第一节好美，献给各位。
Inaamaan